太子爷，您还记得两个月前您为福出宫，在那个茶坊遇见一个唱小曲的美娇娘吗？当时卑职看您听曲听得入迷，流连忘返，我就搁到心里头去了。后来私下一打听啊，那个拉琴的叫吴家宝，唱小曲的叫柳月华，原来是夫妻俩。吴家宝，就是那个临行前喊冤的江洋大盗。是不是你栽的那个姓吴的？说，是不是？太子爷，请息怒，息怒啊！卑职完全是一片好意啊，眼看就是您的诞辰了，到时候献上个金屋藏娇，太子爷肯定会快活开心呐。卑职心心念念，挖空心思，无非就是想伺候好太子爷啊！荒唐！哎呀，好，原本不荒唐，而且还天衣无缝。人都拉到鬼门关口了，可偏偏冒出个该死的小县令啊，又活生生的给拖回来了。我参劾他一个抗旨死罪，皇上不批不说呀，还把这个案子交给他重审呢。哎呀，卑职罪该万死，卑职罪该万死啊！我是啊，我这条烂命啊，不足挂齿啊。可是那个吴家宝，他要是口没遮拦，胡说八道，万一要是牵扯上太子爷，那岂不冤枉大了呀？哎呦，卑职我呀，我就是千刀万剐呀，也不足以谢罪呀。所以，卑职我这颗心呐，真是替太子爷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似的呀。所以我才不得不来求见太子爷，您给拿个主意吧，太子爷啊。你弄了个烂摊子出来，哀求我替你收拾，可推到我的头上，那是天差地别的两码事儿，懂吗？懂。我混蛋，我放屁，刚才全是放狗屁，这整件事都怪我自以为是，乱拍马屁，玩我自焚呢，我活该，我死有余辜。念在卑职一片死忠的份上，你可千万别见死不救啊！疼死我了！这样老老实实的才对嘛！你也不用用脑子，别人家的狗咬了我自己家的狗，你说我会见死不救吗？那个小县令呢？押着吴家宝回竹山县上任去了。
谁指派你们前来杀人灭口的？去阎王殿问吧。才问了一声就动手，老兄，你的修养也太差了吧！愈怒伤肝，非养生之道。大意轻敌，交战之大忌啊！我是故意轻敌，因为我要留活口嘛。奇怪，我看见了一个女人吗？哼，是不是眼花了？荒山野地的，怎么会有女人呢？哼！哦，哎，天哪，真让你给说中了。幸亏我们带着吴家宝啊，走另外一条路，所以一路上平平安安，连跤都没摔一个，就回到竹山来了。你真是未卜先知哎。不像有个人就好给人算卦，可是啊，说好的从来不灵，说坏的准灵，哎，还红得发紫的红呢，嗯，朱红钗的红，哎，血光之灾的红。娘，轻点，心怡啊，怎么啦？你这么说话就有失公道了。这件案子能够让皇上特准重审，那就表示皇上对铁生另眼相看呢，这不叫红叫什么？我问你，
你看过剑靶没有？看过呀。那个剑靶的中心是什么颜色？红的。我们铁生现在就是驻守之地的红。嗯。铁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一路上啊，我们已经问过吴家宝了，什么江洋大盗啊，人家根本只是一个琴师，这一切啊，都是那个严知府诬赖人家的。就因为某个高官看中了他年轻貌美的老婆，就想除掉他这个绊脚石。什么样的高官？他有没有说啊？啊，什么样的高？哎呀，他哪知道啊？哎，说不定严知府就是那个老色狼。哎呀，反正不管怎么说吧，现在绊脚石呢，不光他一个，现在还加上你了。要不然干嘛非得半路杀出来要杀你灭口啊？嗯。